光武帝是一个比较神奇的一个君主啊，他同时具备了两种特点啊，就是，他有读书人的宽仁啊，然后呢理解力强的这一面子，然后呢执行力也很高啊，然后呢也很能够跟臣下推心置腹，他也没有那种类似于其他开国的君主啊，就是屠戮功臣这样的做法，当然也有一些君主呢是自诩读书少，比如说朱元璋哦，就是个大老粗，那他是读书很少的人，然后呢他也大杀功臣，但是呢，光武帝很难得啊，就是他统一天下之后，他并没有屠杀功臣啊，然后呢几乎每个功臣都能得善终哦，这种颇能反映他的文人啊，但是呢，这些优点之外呢，他有一个巨大的缺陷，就是特别特别的迷信啊。因为在东汉王朝，就是西汉末年啊，到东汉王朝之间呢，发生了很多大事，然后当时呢，有各种各样的，就类似于我们今天风水啊，这种乱七八糟的一大堆推背图啊，这种类似于这类的书很多，多如牛毛。就是西汉的后几任君主啊，也是被这些社会上流传的这些迷信呢的书搞得这个坐卧不宁，枕席不安就是我们知道了这种大背景之后呢，但是呢，我们比如说我读书的时候呢，我其实对于刘秀是有比较。就是因为他的各种方面的决断比较优秀嘛，然后呢会对他比较高的期许，结果呢后来发现就是，等我把这个整个光武帝时代的所有的事情读完了之后呢，发现这个君主呢，非常非常的迷信，而且每件事情上啊，国家大小事情上这些。社会上流传的这些不着调的书啊，竟然会给他造成很深刻的影响，并且的影响在他治国之上这就是特别难以理解因为读书多的人正常来讲不应该出现这种情况然后读书多嘛，然后呢，对于很多小细节特别较真比如说有一个臣下说，在上书的时候说这个明光宫有多少的。好像是多少的柱子吧，然后呢，他就直接批护了就是你这别瞎说八道了，就这样子。他比较踏踏实实，他读书呢是比较重实证的就是很多方面我们可以看出他的行军打仗他任用丞相，他跟丞相之间的推心置腹基本上是按照我们读书人的常情。来推理的来审慎的处理人际关系一个君主能够审慎的处置关系他正常情况下就是知书达理嘛，然后呢以功臣相始终嘛，但是在不管怎么样，还是我到现在还是没能理解为什么刘秀会那么的在意各种各样的社会上的各种各样的。迷信的书然后还每天研究的津津有味的他花了大量的时间研究这类的书，知道吧？很奇怪的一个皇帝，非常矛盾就这样。